大家好，我是阿勾利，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 EA 啊，这个相关的理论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原作者的这个视频啊，包括在他的网站上，他这个相关的程序啊，他也是售卖的啊，卖$600，差不多是4300人民币啊。他还有一个关于这个程序的一个产品的介绍页面啊，里面展示了很多的细节啊，包括一些交易记录。当然我不是来推销它的这个产品的，因为它策略的原理啊，基本上就是对冲网格啊，是带止损的对冲网格，相应的这个交易步骤呢，它其实也有详细的说明了，所以我们呢就是根据它的公开分享的这些内容啊，编写了一个 EA， 这个 EA 呢我还是会放在网盘上啊，大家可以自行去下载啊，进行相应的测试。我还是先大体介绍一下这个策略的工作原理啊，然后再演示一下它具体的回测效果啊。请以开放的心态啊，暂时放下一些先入为主的想法啊，去观看视频。首先第一步呢，我们就是要确定一个适合当前交易品种的网格间距啊，比如说我这里为了方便讲解啊，我就假设这里所有的间距都是100点。第二步呢，就是因为它是不判断方向的啊，基本上就是认为市场是随机的，一笔订单下去有50%的概率你方向做对了盈利啊，50%的概率你方向做错了就亏损。关于这一点，我之前在那个 Nick Sean 的视频里面其实也有提到过相应的这个看法啊，那个视频在隔壁啊，它是150,000播放啊，评论区也是相当激烈，所以今天我先给自己叠个甲，就是我是分享策略啊，不是说去逼着大家使用啊，因为就算你看了视频啊赚钱了，你也会认为是自己天赋异禀啊，跟其他人是半毛钱关系都没有的。好，继续说回来啊，那么既然说这个市场是随机的，所以它就随便在一个位置啊下一笔多单和一笔空单，然后当价格来到第二个 level 的时候啊，我们会把第一层的这笔多单啊进行平掉，这时候这笔多单它是盈利100点啊，然后平掉多单的同时呢，我们还会再下一笔多单和一笔空单啊。如果价格从这个位置啊 pullback 回调到第一个 level 的时候啊，我们就会在这里选择全部平仓，这时候我们的整体盈利是100。这100是怎么得来的呢？首先就是这一笔多单100，这一笔空单100，然后这笔多单在这里平仓的话它是亏损100，然后这笔空单最原始的这笔空单是在同样的位置同样的价格平仓的，所以它处于一个不亏不赚啊，就是零啊，整体计算下来是赚了100。我们这里为了演示啊，所以是没有带入这个交易成本的啊，但是后面的测试我们会带上相应的成本啊，不管是点差、手续费、隔夜费，这些都是会加上的啊，只会多不会少。那么除了说价格会 pullback 这种情况发生之外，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它会向上嘛，反正就两种情况嘛，要么向下要么向上。如果向上的话，它来到这个第三层这个 level， 也就是网格的加仓网格的第二层的话，我们还是同样的操作，我们会把这一层的多单进行平仓，然后再下一笔多单和一笔空单。如果价格从这里啊 pullback 下来的话，我们整体的话还是盈利100啊。这100是怎么来的呢？就是首先这100、这200，然后这笔空单是300，也就是得到了这300。然后这里还有一笔多单在这里平仓的话，那么就是亏损100。然后这笔空单在这里平仓的话就是零，然后这个空单在这里平仓的话就是-100啊，整体计算下来是盈利100。那么除了它 pullback 这种情况呢，还有一种情况就是继续向上啊，就是多头这个趋势性比较强了。多头来到这里的话，我们还是会执行同样的这个操作啊，把这里的多单平掉，然后再加一笔多单和一笔空单啊，如果价格 pullback 下来的话，我们进行全部的平仓。如果在这里
全部平仓的话，我们最终的盈利是零啊，就是不亏不赚，也就是这里的100加这里再加这里再加这笔空单的100，总体是一个400，然后这笔多单在这里出场就是亏100，然后这笔空单在这里出场就是不亏不赚，然后这笔空单在这里平仓是亏100，因为是一个网格嘛，然后这笔空单在这里亏损的话就是亏200，因为它是 两层网格，总体计算下来就是一个不亏不赚。那么如果价格来到这里它不回调，还是趋势性非常强的，直直的 就往上走，那么走到第四层网格，也就是第五个 level 的话，我们就会进行认赔出场，就是全部进行平仓，这个时候我们大体就会亏负600，也就是这里的四层网格的话它是盈利400，然后这笔空单在这平仓的话是亏100，这笔空单在这里是亏200啊，这里是300，这里是400，总体加起来就是亏了600。那么统计一下整体的概率啊，大概就是有50%的概率是赚100啊，25%的概率赚在这个 level 赚100，然后12.5%的概率是不亏不赚，12.5%的概率是亏损600。这就是作者原作者所表达的这个策略的全部的一个细节啊。他还分享了他自己啊关于这个类似于这种策略的一个看法啊，就是说类似的这种网格啊，它的诀窍就是控制损失。他建议是这个网格啊，从开始啊到结束，最多啊不要超过4层啊。如果行情一直不回头啊，它一直不回头，打到了我们第四层网格的时候，我们最好的操作的话就是关闭掉所有的交易啊。这时候的损失大概就是我们这个网格的6倍。他个人还认为啊，这种策略成功的关键因素啊，就是要避开那些趋势性比较强的货币和商品，而且还要根据不同的商品属性啊，选择不同的网格大小。另外他在他其他的这个视频中还分享过他对于这种策略的一个操作方法啊。讲到这里我再提一下，就是有时候我们去把这些博主的交易策略进行实现的这个过程啊，是需要看他多个视频的，而不是说只看他单个视频单独的一个视频里面所讲的，我们要综合的去把他所有的这些想法融合到一个系统里面去啊。那么原作者还分享到一个技巧，就是投资组合的概念，就是不要过于依赖单个网格啊，单个交易品种，而是使用一堆的这个相关性比较低的啊，并且网格大小不同的系统啊去一起运行，让这个策略之间的这个绩效啊，它是一个此消彼长的状态啊，这样才能达到一个长期的啊稳定盈利，这是它策略的一个原理啊。那么根据其他的一些网友的这个反馈啊，就发现了一些问题啊，就是它里面啊，归根结底它是靠这个价格的这个 pullback 啊，价格回撤去平掉所有的这个交易啊，达到盈利的这个目的。但是它里面有些订单啊，其实是过于的重复了。比如说一开始这里的多空双开啊，在同一个价位进行多空双开啊，这就没有太多的意义啊。我们完全可以等它这个行情啊，我们就假设我们在这里，多空双开了，但是我们并不进行下单啊。我们完全可以等它行情抵达到下一个 level 的时候啊，我们才去进行相应的开单啊。还有就是它在每一层啊都有一个平掉多单，但是又加一笔多单的这个动作啊，但是仓位又没有进行相应的变化，所以类似于这样的操作对于整体的绩效来说其实并没有太大的帮助啊，并且还会浪费掉很多的这个交易成本啊，就是你一开一关啊，这里面摩擦的这个手续费啊又白白损失掉了。那么把它这些不必要的这些订单啊去除掉之后啊，我们就可以节省掉一些手续费啊，虽然它的表现形式可能
大家看起来会不一样，但是最终的结果其实是同一个交易系统嘛。我们在图表上给大家具体演示一下。那么在原始的第一层的这个网格的位置啊，我们就不去做交易了，而是只计算出它的第二层网格所，不管是上也好还是下也好，第二层网格所在的价位就可以了。我这里虽然写的这个提示信息啊是第一层啊，其实它是代表的这个原始这个策略的第二层了啊。然后我们等待这个价格向上还是向下，如果价格向上的话，我们就在这个价位进行卖出，如果价格向下的话，我们就在这个价位进行买入。好，我们让它运行一下。这里就是达到了我这个相当于是第一层网格啊，我们就进行了一笔卖出，然后我们等待价格，如果向下的话，我们就是直接获利出场，如果向上的话，我们就进第二层的网格。好，这是下了两层网格了。大家注意这里啊，跟它原始的这个策略的表现形式不一样的，就是我们去除了那些开多单然后又平多单的那个步骤啊，我们只是在这里开了一笔空单，然后等待价格如果回撤到这个位置的话，我们就进行全部平仓啊。但是这里的话，大家看这里啊，它应该是在这里平仓的，但是我估计这里是因为点差的原因啊，因为点差的原因，所以它在这里就没有进行全部出场啊，所以大概率的话，它应该是会打到我们第三层网格的。打到第三层网格，我们下了之后呢，如果价格能够 pull back 下来到这个位置的话，我们就进行这个全部出场啊。如果它没有下来，而是打到我们第四层，也就是这其实就是我们最终的一个止损价位了，一个止损线了。它打到这里的话，我们就会进行全部平仓出场啊。看这里就是，打到了我们的止损价位啊，这笔空单这里这里都已经全部进行出场了啊。你看这里持仓是没有的啊，它这里之所以没有这个记录的话，是因为这个 MT5 的原因啊。等下笔订单出来的话，它这里就显示出来了。那么在止损之后呢，我还加了一个功能啊，就是止损之后啊，限定它要停止交易多长时间啊。就相当于是一个冷静期吧，避免有一些强趋势的行情啊会一直延续啊，会不断的去打我们的止损啊。但是关于这个功能的话，你其实可要可不要啊，你完全可以在 EA 里面把这个等待时间设置为零啊，设置为零的话就代表这个 EA 它就是没有这个冷静期的啊。好，我们把这个数据多跑一点啊，数据多跑一点。基本上来说呢，只要你跑的足够多啊，这个交易记录足够多，那么你就会发现啊，它大概的一个50%的情况是进场之后啊就会直接盈利，剩下的50%情况都是在处理这些方向相反的订单啊，也就是如图所示的这些情况。好，那我们就把它全部跑完吧，全部跑完看一个最终的效果。我这里是运行在黄金上的啊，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参数啊，其实它这里的这个时间周期啊意义不大，它只是用来控制我们这个冷静期的这个时间呢。如果我们这里是选择一小时的话，并且我们这里输入20的话，就代表我们最终这个网格止损的话，它会暂停20个小时啊，不交易啊。如果这里选择成为这个1分钟的话，就代表的是我们会暂停交易20分钟啊，它就是这个意义。然后就是网格的距离啊，我们这里使用50大点啊，
然后最大的这个网格数的话，原作者他是建议最多4层啊，但是我估计不同人的这个风险偏好它是不一样的，所以我就把它设置成为一个外部参数啊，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啊，自己对于交易品种的理解，根据自己的测试的情况去进行相应的修改啊，然后这上面的话就是我们的魔术号和具体的这个做单的手数。好，我们把它跑一下。这就是在黄金运行12年多的一个具体表现啊，然后总共是10000多笔交易啊，然后1.37的盈利因子啊，风暴比是37啊，平均获利和平均亏损，包括这里的胜率啊，也都是一个比较正常的一个状态啊。其实运行在其他的一些交易品种上啊，一些个别的交易品种上会有更夸张的一些表现啊。它这里的资金曲线基本上都快，反正就是很夸张吧。但是我这里就不演示了啊，因为我知道很多人他是带着这种主观情绪来观看视频的啊，所以我就不多说了啊。感兴趣的同学可以自己去网盘下载，然后自己去进行回测啊。好，这就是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感觉对你有帮助的话，还请点赞、评论啊，加关注。那我们就下个视频再见吧，拜拜。